讲吧。感恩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广大灵感观世音菩萨摩诃萨。感恩南无大慈大悲诸位佛菩萨及龙天护法。感恩师父，我自己的业自己背，不让师父背。我是1972年生肖老鼠，我想请师父帮我看我的身体，我有类风湿性关节炎。你不但脚的关节不好，你连整个的脊柱、腰背的骨头都有问题。是。我告诉你，你要特别当心，你吃的东西要当心。我现在看你的脊柱上一排全部都是活的那种小动物，有虾、有鱼什么的，冻在那里。听得懂了吗？听得懂。你肯定小的时候吃了太多的活的东西了。是。你现在每天往生咒要念49遍。好。干脆的蛮干脆的。还要当心，你的肺也不是太好，经常会咳嗽，而且天一不好，气就喘不上来。是。啊，身上还有个孩子啊，身上还有个孩子，小孩子啊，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啊，我不知道是你妈的还是你的，跳来跳去，啊，这就是搞你风，就是搞你骨头呀。他经常晚上让你抽筋。是呀。是。这个干嘛？经常抽筋听不懂啊？听得懂。当心一点，左腿有一点萎缩。是我的左关节很不舒服，很痛。其他没什么，还要问吗？还要问什么？我想问我的左手现在就是常张不开。常常什么？张不开。属什么？关节。老鼠。没什么大问题，灵性主要是在你的脊柱上，手上没有灵性。你经常要锻炼，把自己手要撑开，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经常像做广播体操一样，经常动动，好吗？好。气量要大一点。好。气量太小，想不开。是。其他没什么，还有啊。你结婚了没有啊？没有。你特别要当心，你的感情运特别复杂，你可能会谈2个以上才能结婚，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已经谈过1个了，吹掉了。嗯。鼓掌。明白了吗？明白。好了。师父，我想看我需要多少的小房子，跟放生多少的鱼。小房子问题不大，一共280张，放生鱼3500条。好，谢谢师父。好吧，要记住啊！你别看你头发多啊，你的头发在掉了很厉害啊。是。是。其他没什么问题。谢谢师父。好吧，多洗脚，脚不大洗的。